妈你是谁生的？我是我妈生的。妈你别哭了，我也是我妈生的，咱俩一样。你别哭了，咱俩抓羊拐吧。你看我妈新给我做的多漂亮啊。毕有才，你跟我这大眼瞪小眼的相面呢？别以为你给我装哑巴就能蒙混过关，美死你了。不说是吧？好，我说，这梅子就是秀，秀就是梅子，天顺就是梅子他哥哥，梅子就是天顺他妹妹，就这么回事，对不对？你跟天顺那么好，解放前你就没见过他妹妹？没见过，真没见过，真的。既然没见过，那解放前他跟哪儿呢？跟我说过，说解放前他爹把他给卖了，我真没想过，真的。有才是我妹夫，我在药铺做堂那会儿，有才在铺子里做伙计，我就把我妹妹介绍给了有才。你妹呢？他们成亲了。我妹被我爹卖给人贩子了。其实有才跟我妹妹只做了一天的夫妻。你跟天顺是在柜上认识的吧？啊，是。呀，金花，你怎么了？不怎么。毕有才呀，毕有才，我怎么就没看出来呢？天顺跟这秀长得多像啊！哎呀，我就愣没看出来呀、啊！哼，这可也真是的哈，谁能想到山水有相逢呢？他就愣能遇着，你说寸不寸呢？寸，哦不寸，啊不寸，到底寸不寸？寸。推一大跟头，这是什么事儿啊？是人不是人啊？有没有良心啊？福子，有，福子，这是个误会，真是个误会。您看，这不金花让我把膏药拿来了吗？还有药酒。少跟我废话，我不愿意跟恶人说话。福子，你把那衣裳洗了去啊。谢谢你。哎呀，谢什么呀？我这心里都过意不去的慌。哎呀，没事。这
这真是秦花让我送过来的。哦，好。戴在身上不离身，那可能是他过去的家人。现在也不知道他认识不认识上面的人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上面这个小姑娘就是金花。啊？金花？妈救了这建国，建国早就没命了。有点事儿，妈刚睡着。忘恩负义，李家没好东西。好了好了，这事儿都过去两个多月了，怎么还提呀？爸不是说了吗？这是误会，是不是爸？哎，误会。哎，我说你们爷俩怎么回事啊？那胳膊肘往外拐啊，像着外人。天顺，出来一下，找你有事儿。不在。行了行了，什么这是？什么事儿？那个，我跟你说的事儿，咱到外头去说。别，你这都快生了，别到处乱跑了。有事儿就跟这儿说吧。天顺，你别老跟那忘恩负义的人往外跑啊！一会儿还给你包饺子呢，狼心狗肺馅的。嘿，说什么呢你？别跟他一般见识了啊！他怎么样了？我妈呀！啊，好多了。嗯，什么事儿啊？走，咱们出去说吧。出去说。有件事我想问问你。那进屋说吧。嗯。有才，以后咱们还是不认识吧。为什么？要不是小五子非要住在这儿，我真是不想住这儿，我想走。走？你走哪儿去啊？啊？你往哪儿走啊？走到看不见你的地儿。你告诉我，梅子是不是你亲妹妹？是。那梅子就是秀儿，对吗？是。他和毕有才是什么关系啊？他们认识。认识？就认识那么简单啊？金花，有些事情都是很久以前的事儿了，你何必问那么清楚呢？过去的都该忘了，忘了的都该过去了。也行行行行。你少跟我扯这些没用的。你记不记得以前你跟我说过，你告诉我你有个妹妹，解放前跟毕有才好过，还入过一天洞房，是不是？
有没有这档子事儿？问你话呢。燕儿，我对不起你，真的对不起你，都是因为我，你就恨我吧。不过事到如今，我只想知道一件事儿，这慧儿到底是谁的孩子？他是不是我的？真的，我可以保证，那孩子不是有才的。为什么？就是我妹妹，她亲口告诉我的，她能骗我吗？那孩子是小五的。你就别没事找事儿了，有才没背着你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他跟秀儿在一起的时候还没跟你怎么着呢。那可不一定，那可是旧情，旧情能忘得了吗？啊，当初那是因为秀儿被卖掉了他才跟着我，如今秀儿好好的回来了，他能无动于衷啊？哼，这么多年秀就没想着他，他就没惦记秀？我说错什么了？没错，你没说错什么。如果没什么事儿，我先回去了。天顺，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你是不是还想着我呢？如果是，我是说如果，你就别想了，真的，别想了。没想，我什么都没想。你放心吧。行，那我回去了。以后你有啥事你来找我，能帮的我全帮。哎，这门怎么开不开啊？是不是让谁给锁上了呀？这怎么办呀？这一会儿金花就回来了，你说这，哎呀！你从这窗户翻出去吧，快点儿！
的时候，别忘了把葱剥了。妈，赶明儿个您多接点种养豆的活吧，我帮您织，我会织了。净瞎说，你哪能会啊？老看您织，我都学会了。您看，这是你织的。这是我用您不要的料织的，您看对吗？哎呦，织的可真好哎！咱慧儿是越来越有出息了。听我说啊，事情不像你想象的那样，我什么都没干，真的。什么都没干，你还想干什么呀？咱这个院啊，人多眼杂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你这样它不好看呐。不好看？你还知道不好看？我当你没脸没皮呢。你就在外边待着吧，永远都别回来了。给锁上了，这不要我的命，要我血命啊！你是去问慧儿的事儿了吧？慧儿不是你的，往后没事啊，少跟我妹妹说话。金花真往心里去。你也是，有些事儿你就不能告诉金花，你一告诉她，我这日子还怎么过？这女同志小心眼儿，小的就跟那个针鼻儿似的。金花不是小心眼的人，她只是容不得你心里有别人。我没有啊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。我知道，你是没想到这辈子还能再见到秀儿。是秀儿的突然出现，打乱了你们的生活，怪秀儿，不怪你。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打那天秀儿一进这个院儿，我真的很高兴。还有就是你，你一回来我更高兴了。我跟秀是一样的，我们都是不该再回来的人。我回来的时候知道你们已经成亲了，我告诉我自己一辈子也不要来打扰你们，可你们还是帮我找到了。我不该回来，我真的不该回来。顺哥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心里还惦记着金花？他知道有个叫金花的人在家等我，他是为了掩护我才牺牲的。他要我打完仗回来娶她，他还要喝杯喜酒。你说的这个他是谁呀？他就是老山东的儿子。没事儿吧？没事儿，别害怕，别害怕。儿子，
杏花，呀，杏花，别慌，别慌，别慌，快快去烧热水啊！把剪刀拿来，把孩子带走，带走我爸来，快快！哎哎哎哎哎！顺便把福子叫过来啊，让他帮忙。哎哎，杏花，别紧张，别紧张，放松啊，我在。里面生孩子呢，你大老爷们看什么呀？外边等着吧啊！哦，福子，谢谢你啊！等着吧。谢谢你啊，福子。看看吧，你儿子。别碰，孩子那么嫩，瞧你那糙样。哎呦，瞧瞧这儿子长得啊，这大眼睛，这狗鼻子，这小嘴，我像他妈呀。你瞎说，这还没长开呢，哪看得出来像谁呀？怎么能是瞎说呢？你看这孩子啊，多像你呀、啊，长得多俊的，将来啊肯定是个美人胚子。哦，不对哦，儿子啊，儿子呀，那将来那肯定是个美男子。嘿嘿嘿。哎呦！解放司令，老朝爷们儿，在街道王阿姨热心的张罗下，我们这个牛奶站就算成立了。欢迎，王阿姨给咱说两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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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两句。那我来，来来来，咱们这个志新街富强奶牛站。正式成立了，来，敲门！过来，过来。外边是又敲锣又打鼓，又放鞭又放炮啊，庆祝咱儿子呀！咳吧，你就好好咳吧。怀孩子那会儿呢，你这一咳我就担心震着孩子。现在可以了，咳吧啊！你少跟我嬉皮笑脸的，咱俩的事儿还没完呢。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！看在咱儿子的份上，你就饶了我吧。不饶。哎，我说。这孩子叫什么名儿？你想好了没有？这可是大事儿啊！这孩子命大，就叫命大吧，毕命大。什么玩意儿啊？毕命大？嗯，这是人名吗？那你起一个看看。不瞒你说，我早就想好了，天佑，毕天佑。怎么样？天佑啊！你看啊，这孩子生下来可不容易啊。打你怀他那会儿起，咱俩每天是提心吊胆的，是吧？老天爷保佑啊，保佑你们母子平安的。天佑，天佑我儿啊！这倒还真像个人起的名儿。那是。费多大功夫啊！你也得对我们娘俩好点儿。为了这个孩子，我连命都豁出去了。
那是。王阿姨，哎，来，王阿姨啊，那这么说，这个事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房屋修缮委员会的那些人呢，跟我都很熟，我说的话他们一般都能办。你们这个房子啊，算是修定了。哎呦，瞧瞧人王阿姨，要不怎么说王阿姨是咱的贴心人呢？就是，哎，这话我爱听。哎，嗯，不过有个事儿，我还得麻烦你们。什么事儿？你说。说，你看咱们这个院儿还能再给我安排个人吗？啊？不能。不能。说这老山东也是哈，拉洋车能挣几个钱啊？还买这么贵的东西？要不，咱们别要了，给人还回去吧。还回去就算了，这毕竟是人家老山东的一片心意啊，你还回去算怎么回事？是吧？是哈。要不，咱明儿找个机会，把这钱给人还上，他们家挺不容易的。得嘞，哎，青花啊，你看，什么呀？这针脚可真够细致的，送你的。这么小的帽子我能戴吗？这是人家的一片心意。可惜呀，我没打算领这份情，我怕这帽子里有什么猫腻儿。您这话说的，一个帽子能有什么猫腻呢？这是人家秀的心意，秀是给咱们家孩子的。一声一个秀，一声一个秀的，叫的多亲呢你。冲我们家孩子，冲我们家孩子我就更不能要了。毕有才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们俩怎么又搅和在一块儿了？想破镜重圆呢你？人家这是给天佑的帽子，跟破镜重圆有什么关系啊？再说了，就打了个照面，连话都没说就塞给我了，你又想哪儿去了？反正你给我留点神，再让我逮着点什么，我可六亲不认。明有才，赶明儿去满月堂给天顺包两包送过去啊。好。那乐意啊，人家天顺送来两只乌鸡，一准是知道我没奶啊，连料都给我备齐了，想得多周到啊，让我下奶呢。哎呦喂，这两只乌鸡可不便宜啊。那可不，说不定人家天顺还想着我呢。想着你有什么用？你现在心里头恐怕只有我一个人了。哟，那可不一定，备不住我还想着他呢。哼。哎呦喂，这乌鸡可比这帽子猫腻大呀。哎呀，人家那叫银铃般的笑声，你这叫银铛般的笑声。
碧有才，找收拾的吧。顺子，今天陪爹喝两盅。好。爸，今是什么日子呀？还喝酒？今天是大喜的日子呀！啊，咱们家祖祖辈辈啊都是坑村百姓，这下好了，出了状元了啊！福子有出息，这酒我得喝。妈，看您说的，不就开个叮当车吗？又不是开飞机，您至于的吗？那可不一般啊，电车公司啊，那是国家办的，那是大单位啊，有福利，有劳保，去了那儿就是一步登天啊。哎，爸，往后您拉车，我开车。咱们爷儿俩还是同行呢。哎呦，我这叫什么呀？你这叫电车司机呀、啊？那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哎，孙子，你别光傻笑了，你跟媳妇儿敬两杯。爸，福子，好事儿啊！这电车公司啊，是街道给你的机会，往后好好干，干出点样来啊！来，哥哥敬你一杯。爸。我那火上还坐着锅呢，我得看我那粥熬的怎么。你别走，别走。顺子，这爹呢，有些事儿在心里憋了好几年了，想借这个机会问问你。爸，甭问了。顺子呀，这么多年你怎么就不娶福子呢？啊？你明明知道福子在等你，福子是咱天底下难找的好姑娘啊，你怎么就不能顺着她的意呢？行了。我知道，你心里一直惦记他，不喜欢我，你喜欢金花。福子，你冷静一点。我是觉得我配不上你。算了吧，你别再拿这话糊弄我了。什么配不上，简直是骗人的鬼话。这几年，你心里只有金花，你活着回来就是为了他，你死心塌地的等他，等到了他嫁人了。她现在已经是别人的老婆了，你还在想着她，你不觉得你可笑吗？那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没关系。没关系。好，就算跟我没关系，可跟你总有关系吧？你不能为这样一个女人毁了你一辈子。那不关你的事儿。天水啊，她是为你好啊，是一片苦心啊。那是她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。我不喜欢他。你混蛋！天水呀，你太过分了。出去啊！吃瓜子吗？去，谁吃你瓜子儿？你干嘛去？管着吗？怎么的？胳膊不疼了是吧？哎，金花，你不觉得我有点面熟吗？还真有点面熟。哼。这院里猫狗见多了，真背不住在哪儿见过你呢。没事，家里坐坐啊，当自个儿家一样。一点都没变，还那样。刘才，出来一下，有事儿跟你说。哎，那什么，上回王阿姨说的那人，我想让他搬进来。我打听了，他
他也有个不到周岁的孩子，有奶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正为这个事儿犯愁呢。前两天啊，我去奶牛场了，我问了，牛奶太贵，咱孩子吃不起呀。就这么定了？定了，定了，定了。哎呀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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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别弄了，赶紧睡觉。你先睡吧，还有两针。你快点。知道了。这孩子真好，吃奶的时候不咬我。那咱们就说好了，打今儿起你就把这儿当自个儿家，房子我都腾出来了，而且还不用交房钱。那不是白住吗？不白住啊，你还帮我们奶孩子呢。行，那要是以后你家里有什么需要搭把手的事儿，你就招呼我一声，我随叫随到。好，你看这多好。哎呀，这叫俩好嘎一好，以后啊你们就是一家人了。吃吧，多吃点啊，你这力气活。哎呦，来来来，给，给我一会儿。这面有的是，不够再说啊，再接着煮。来吧，自己来吧，浇卤啊，不客气，辛苦啊，诸位。吃饭了，啊！瞧把你美的，都不知道该怎么好了。哎呀，你说多快呀！啊，这一眨眼的功夫，房子修上；再一眨眼的功夫，哎，修好了。哎呀，咱得感谢政府，感谢党啊！可不是嘛！要不怎么说，共产党是咱的亲人呢？我这辈子要说最应该感谢的，就是共产党。应该的。来，试这鞋吧。怎么样？哎呀，大了点儿。大多少？两指。哎，这就对了。吃完了饭，把这鞋送给顺子啊。人不是拿了两只鸡来吗？我让你拿回去一只，今儿早上人家又拎回来了。怎么推来推去的，显得多生分呢？吃了饭赶紧给人拿过去。我说，这鞋你用了一天时间拿出来的？我神仙呢，我早就做好了。纳的鞋，你让我试个什么劲呢？哎，你这话说的，那你不是我试啊？我这，你怎么那么多废话呀你？赶紧吃，吃完了给人送过去。给我两把醋。醋，老陈醋。哎，那他去援藏，你干嘛不跟着去啊？我那时候大肚子蝈蝈似的，我怎么去啊？他那是去执行任务，我跟着去不添乱吗？我们那口子那脾气啊，一听说任务，拦都拦不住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人越蔫啊，主意就越大。你看他平时不言不语的，认起死理来你试试，你拉不回来，几头牛都拉不回来。
没错，跟我们家那口子一样，都是蔫土匪。他走的那天问我，你会不会想我呀？我说不会。他说你准得想我。我说你别臭美了，你连家都不要了，我想你干嘛？你走吧，你前脚走，我后脚就改嫁。他就抱着我笑，那笑模样我到现在都不知道是为什么。他走的当天晚上我就后悔了，我不该那么说。你说他人都要出远门了，我干嘛不让他知道我惦记他呀？可是分开的越久啊，就越惦记，越惦记还就越见不着，这滋味可真难受。分开越久越惦记，越惦记越见不着。其实很多事皆欲做与不做间，抓两下闹两下，人生这杯酒端起来一口咽下，苦也怕甜也怕。其实很多事皆欲说与不说间，事不大心太大。回忆这双手伸出去一把乱抓，好也罢坏也罢，往事一幕幕在眼前打架，那些是是非非咱都不怕，让该来的来，该走的走吧，生命经不起太多的牵挂。时间一下下在心里滴答，该有的经历咱都没落下，让该留的留，该去的去吧，有回忆陪着你说心里话。时间一下下在心里滴答，该有的经历咱都没落下，让该留的留，该去的去吧，有回忆陪着你说心里话，有回忆陪着你说心里话。